上河时代南区80平方精装大两房，欢迎参观你的家。进了门之后，这边就是一个餐厅，在餐桌子上还给你悬挂了一把大宝剑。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出生于武术世家，但是我敢断定，你也没有事经常爱出去整个大宝剑之类的。来看看人家厨房，这个厨房让你收拾的挺板正，也挺利索，但这个大爆浆的这个油烟机，应该也是你采用目前最高科技的可循环利用系统。就你平常在这面炒个菜，上面滴的油都够你做上一顿饭了。来看人家的卫生间，我们平常的话都用无线网络，你还是比较先进的，你都用无线淋浴，在这边拉完粑粑直接用淋浴头一冲，洗洗更健康嘛。这边就是人家的大客厅，所以讲你能住上这样的大楼房呢，它是有道理的。你把人家的冰箱都搬到客厅上面来了，你打开冰箱门，它就是个空调，你关上之后，它就是个电冰箱。大阳台，这边就给你放了一把纯真皮打造的，里面是新疆头等棉加上上蚕丝，你看棉花和蚕丝都清晰可见。在这个合景房哈，16楼的好楼层，只能用一句话来形容：一手好牌让你打的是稀烂呀！来看看人家的卧室，就这个墙面采用的是红加白色的这种设计理念，可能就是为了对你的视野产生更大的冲击。你看这边还悬挂了一面镜子。来我们看人家的豪华大主卧，这个床采用的是镂空设计的，应该与石悬浮的设计理念都出自同一人之手。就你睡在上面，整不好都给你悬到天花板上去。这边还有3面镜子。你说住上这大省房子了，你天天还不研究怎么好好挣钱，还天天想着臭美。总的来讲哈，我认为这套小房子还不错。上河时代南区精装大两房，1线合景房，36万，收拾抓时间往里搬吧。